在万象斋，哎。善智慧琅琅，立身行道内外通，理正势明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？过勿惮改，勿擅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棠。智容即公甲，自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今闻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托普伦，心诚前拜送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存心念，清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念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。不入前眼亨利贞，诵此佛陀经，不废双真长，诵此佛陀经。子孙得安康，诵念佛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复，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，堕为父母受，父母得长寿，堕为王化殿，王灵得超生，堕为亲友求病殃。病殃得安全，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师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供上神桌，却保厄却除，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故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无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南无无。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南无无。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南古佛时叩首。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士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应正考山圣。坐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悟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。周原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序，本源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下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智得西来白娘子，将尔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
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究听贤人不说话，劳衰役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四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引领三十六圆驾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清脸红华显神通，折旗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道山羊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周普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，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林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吴丽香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地宫佛佛，地宫佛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四守自导，圣持朝阁采纳，四守自导，圣持朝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
南南无无当三来藐下三身藐弥勒勒尊尊佛。南无当来下身弥勒尊佛。南南无无当三来下身身弥勒勒尊尊佛。南无当来下身弥勒尊佛。南无无当来下身弥勒尊佛。德怀师灵任各位贤贤晚安。谢谢丽香姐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灵任、各位琴弦们一起参与诵经哦。晚安。好，大家晚安，再见。还有感恩啊，琴弦慈悲后和优秀的琴弦，晚安晚安，再见了。非常晚安，很优秀的琴弦晚安，感恩感恩。目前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学们，大家晚安。前学们晚安，我领任晚安。杨前学晚安，洪前学晚安。我洪领任呢，晚安。前学们晚安。